哥哥有练过。
人都说人要精装，人要衣装，我要精装。看到今天这列位的神将，我这些衣服啊都是换来一些，但是我有这个热闹的陪台湾妈祖化妆盛世啊，对，一起去做一个亮丽的展出啊。我说你感受多，我觉得看到他哦，黄哥嘛，阿张这么用心，希望就是让大家看到我们这些用心的一面。除了那么盛大的场面，这一些细节服装的部分啊，我们没有不马虎不含糊，希望就是把所有的热情、所有的细节哦，都带给所有戏大观众以及现场所有等待到这一刻的所有信徒们。没有错。当两盏靠近妈祖神轿的这一刻，大家赶快双手合十，妈祖我等待大家的衣服收完，收起如完一点心经啊。都会用你们一般人表来的，好感动啊，好感动哦。对，这一刻其实是非常的感动。其实如果大家有从早上听到现在，其实有发现我的声音已经有点哑掉了，是，对，所以真的大家都辛苦了，每一位工作也都辛苦了。神将的表非常的可爱啊，这配合我们那个神教的那个有配合的神教的对对，大家仔细看一下哦，超可爱的，哈哈哈！谢谢你们辛苦了，谢谢谢谢。我们中间中带点俏皮的可爱，是，没错，哈哈哈！太可爱。
咱准备啊，准备要迎请，咱的马公婆，交咱的陈顺将军吼，准备要入庙啊。哦，好多人去行动的，拜托恁带的香酒酒啊，带恁的水嘛酒啊，哦，咱做伙发展哦。谢谢。上京先啊，咱工作人员要来向圣庙禀报。那各位善心大德，你也可以一起参与，请各位一起就地合掌。如果你有戴帽子啊，建议你脱帽哈、啊，帽子脱掉啊，你可以就地跟我们一起来团拜哈。二零二三年北台湾妈祖普陀节啊，第一日随处跪帽，九月十四日平安要敬。一位圣神平安会中定座，全体一同迎上香参拜礼，进香。圆满成座，感谢班桥主会中天上圣庙、天灵港天后祖师、圣父圣庙、开本处参加，绕平安绕境各宫庙天上圣庙、圣皇尊神啊，列位圣神，今日平安圆满，回庙安座，全体一同由班桥主会中罗全国主任委员。孙亮管理委员会副主委、常务干事、各组组长、委员、干事、义工、侨班、工作人员、台本日参展神神将领、强者圣庙、高顶宝座、祝福平安，全体一同行上香三拜礼，初献香拜，再献香拜。新北市政府民政局以及板桥区合并申请，感谢两位圣神今日平安条件圆满，全体一同合掌，行三鞠躬礼，一鞠躬，再鞠躬，三鞠躬，礼成。我们明天啊，9月15号。第二天的平安道祭哈，明天早上也是8点起来。